进入附加赛的两位选手水谷隼和佩尔森是经过抽签决定的。当21岁的小将水谷隼碰上44岁的老将佩尔森时，比体力，水谷隼自然有优势，论经验肯定是佩尔森老道，谁胜谁负就要看谁能够在场上取得主动了。而事实证明也的确如此，比赛开始后，水谷隼抢先上手，在两人中台形成了多拍相持之后，水谷隼正是通过正手进攻连连得分，以11-7率先拿下一局。人在领先的情况下，心态多少会发生一些变化。第二局，两人在场上交换了位置，攻守的形势也发生了变化，佩尔森攻，水谷隼守，就这样佩尔森以11-9扳回一局。这是全场比赛最精彩的一个球，两人在相持中都极力要成为主动进攻的一方。而接下来的两局比赛也像是前两局的一个翻版，双方将比赛投入到了决胜局。此前两人都已经打了一场比赛，但年轻的水谷隼体力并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。决胜局，水谷隼用速度拖垮了佩尔森，他以11-8赢得了决胜局，从而以大比分3-2获胜，帮助亚洲队最终取得了胜利。试想想，水谷隼这位2007年世界排名还在100之外的选手，这两年上升的势头很快，昨晚他一人为亚洲队贡献了2分，也成为了亚洲队取胜的最大功臣。